现在进入会员索马时间，那么之前我还是要再讲一遍，你看看今天的军工股，祝融、宝益、全讯、汉翔、雷虎、千富、精密、龙德、造船，这些个股当然是有涨有跌，有的还打跌停，重不重要？不重要，后面还是会上去的。但是我必须要跟你强调啊，每一档的股性不一样，所以你要怎么操作，要跟着王彤。再来呢，我们可以看一档个股，叫做2436维权电，今天涨停板，最高66.7。我们在6月26号进场，最低是51.4，我们52块进去的。好，上去卖，下来有减，再来，你这边有没有卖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的是，你放在手上这段期间你还是获利的，这个就叫什么价值型投资，而不是每天看它不涨杀，而是有病呢，真的叫有病呢。拜托，病太严重的话啊，你赶快去医院，我是给你真心的建议，不要听人家那种错误的杀错方式。所以王彤一直告诉过你，我们是底部进场，飙飙飙，至尊的威力，这样才是你要的吧。就像是这一档个股，这是6月26号，今天几月几号？今天8月29号，两个月时间你都忍耐不住，我也没办法了，对不对？好啦，再次交代操作的观念习性要更改一下。哎，我们现在开始来正式帮你进入解盘。如何快速加入至尊王彤老师的 LINE？ 方法一，利用下方说明点网址连接直接加入。方法二，搜寻 LINE 好友小老鼠 KING 5588。方法三，来电02-6630-3221，请专员为您服务。立即加入 LINE， 每日收看完整版精彩节目，免费索取铁粉好康哦。华大投顾所推荐的基金经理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大投顾一一监管公司治理证书号。